要与心得相应，你才能够这个自信的智慧德相慢慢会浮出来。到什么时候完全明了了？到明心见性，大彻大悟，见性之后一切通达。这个时候你有没有意思？没有。为什么？见性的人障碍自性的烦恼习气断掉了啊。总的来说，障碍自性的不外三大类。第一个，无明烦恼；第二个，尘沙烦恼；第三个，见思烦恼。这些东西通通断了，通通放下了，那心是什么？清净、平等、就我们经题上说的啊，见思烦恼断了，清净心现前，真心啊，没有染污了。尘沙烦恼断了，平等心得到了。尘沙是比喻啊，这种妄想分别无量无边，前念灭，后念就生，相续不断了。见思烦恼是六道轮回的根，有这个东西就有六道，这个东西断掉了，六道就不见了，没有了，六道是假的。尘沙无明是十法界的根，有尘沙无明就有十法界，尘沙无明断掉了，十法界也没有了啊。那有什么？一真法界现前。一真法界就是诸佛如来的十报庄严土，这个境界学习啊，这个境界有色相，但是这个色相跟我们现在所能体会的色相大大的不相同啊。为什么呢？我们现在所能够体会的色相是阿赖耶的境界相，是阿赖耶的相分啊。这个相分是生灭法，前念灭，后念生，生灭不住啊，不停啊，住就是停止，不停啊，一个接一个。第一个生灭跟第二个生灭不一样，所以是相似相续，不是真的相续。真的相续是两个完全相同，它不一样。这是事实真相，大乘教里常说的诸法实相。